大家好，欢迎观看读书片刻。我站在次卧门外，呼吸有一瞬间的凝滞。孙心计还在打电话，你怎么都不肯让我送你回去？我有点伤心。他说摊子没卖完的菜他带回来放冰箱了，都是你亲手做的，我舍不得倒了浪费。明天有外采，热热当午饭就好。晚上千万等我去帮你出摊。我缓缓地退后，回头看和新闻奖摆在一起的那幅相框，猜出了他电话另一端的人是谁。相框里面裱着他1年前写的城市最美女摊主的报道。女摊主叫胡凤娟，年近30，丧偶，有一个2、3岁的脑瘫儿子。白天背着儿子去做康复按摩，晚上在天桥上摆摊卖东北盒饭。孙心计的笔下的他，柔弱又坚强，不幸又善良，看似对立的标签在他身上却完美糅合了。他的盒饭不到10元，荤素随意舀。我还曾诧异地问孙心计，他这样有什么赚头，换来他不屑的讥讽。人家是心地善良，就算淋着雨也要给命苦的人撑伞。你这种资本家懂什么？这几年报业走下坡路，孙心计的薪酬一降再降，他心里不痛快。我无心插柳涉足的电商直播却水涨船高，赚得盆满钵满。他憋屈，所以时不时的揶揄我是万恶的资本，是风口上的猪。我从未与他针锋相对过，毕竟谁都有身处低谷的时候。直到他跟踩了胡凤娟大半个月，写出那篇感动无数人的报道后，才渐渐从阴霾的情绪中走出来。到斩获新闻奖后，他却像变了个人似的，对我越发冷淡，更是对我们5岁的女儿佳佳诸多挑剔。昨晚只是因为他没有吃他打包的煎蛋，孙心计就摔了筷子。你才多大就挑食？有多少人连鸡蛋都吃不起？他沉着脸推开碗，我去散散心。我现在终于知道他这2个月为什么天天凌晨4点以后才回来。那是胡凤娟收摊的时间，也刚好让他顺理成章地睡进次卧，避免跟我们母女正面接触。我转身往回走，手紧紧捏着女儿的试卷，心早就凉了半截。昨晚我和她的聊天记录还停留在我发出去的消息。老公，你错怪佳佳了，你是不是忘了她鸡蛋过敏？她选择了已读不回。我整夜都没睡着，佳佳迷迷糊糊地问我，妈妈，爸爸这次对我满意了吗？我才想起他晚上被孙心计摔筷子摔门的一番举动吓住了。他腾挪着小腿跳下椅子，从书包里翻出试卷，怯怯地递给我。那是一张幼儿园趣味题的试卷，他得了满分。妈妈，小杨说考试满分，爸爸妈妈就会爱他，你能不能把这个给爸爸？我一下子如鲠在喉，心酸地把他抱进怀里。佳佳，爸爸只是太忙了，没有顾及到你。不管你考多少分，爸爸都会爱你。现在我一下一下地拍着女儿的后背，看着她在甜梦里微微张着嘴，突然理解了那句话的含义。你撒了一个小谎，于是需要更多的谎言来圆。孙心计又是什么时候开始撒谎的呢？天亮时，外面传来叮铃咣啷的声音，我起身出去。孙心计正哼着歌把剩菜倒进饭盒里，连泡沫盒的汤汁都要收进去。他看了我一眼，又想数落我。以前我都会提醒他少吃剩菜剩饭的，但现在我沉默了。他轻吃，你这种人是不会懂什么叫烟火气和人情味的。直播间里54321上链接前就来了，懂什么人间疾苦，
他拎起饭盒往外走，到门口脚步一顿：“你别太惯着佳佳了，过敏就是她抵抗力太差。”门轰然关上，室内重陷入一片静寂。我生的另一半心也凉到底，手指已抠得手心一片红。起身走进次卧，床头柜边放着他的草稿纸，上面字迹潦草地写着一些采访提纲。特殊教育学校入学资格破格录取，直觉告诉我，这些都和胡凤娟有关。我摸出手机，调出学校负责人的号码拨了过去。当天晚上，我把佳佳送到延迟托管班，独自去了胡凤娟摆摊的天桥。晚上7、8点，天桥上的人行色匆匆。一盏摇晃的灯下，我看见孙新记背着他的儿子胡耀，驾轻就熟地在给客人递饭盒。他身上几千块的 polo 衫和面前争抢着打菜的农民工形成反差，但他笑得眉眼舒展，不时还帮在炒菜的胡凤娟把落下的头发别到耳后。任谁看，他们都更像是幸福和睦的一家。我深呼吸了下，强按住心底的愤怒和伤心走过去。胡耀歪着头，口水淌在孙新记肩膀上，他也不恼，伸手摸了摸他的头：“是不是冷着了？叔叔一会给你买烤红薯。”抬头不经意地对上我的视线，他顿时愣住。旁边热情张罗的胡凤娟不明所以地看过来：“吃盒饭吗？”她前额夹杂了几丝白发，眉眼都不算年轻，但微微泛红的脸颊上有浅浅的梨窝。看我缓缓摘了口罩，他脸上的笑才瞬间凝结，手里的勺子当啷掉了。孙新记已经冷了脸：“你来干嘛？佳佳呢？我都不知是不是该心存安慰，她还记得我们的女儿。碰巧路过而已，看着这么有烟火气，过来试试味道。”我说的云淡风轻，倒是胡凤娟脸变得通红，局促的不知如何是好，慌张地拿起空饭盒递过来：“你是孙记者的妻子吧？”孙新记抢白：“你叫她何云就好了。”我心下冷笑，面上装出一分好奇来：“你怎么知道我是他老婆？”他越是急着撇清，我越是不想让他如愿。胡凤娟勉强堆起一丝笑来：“我看过您捐助学校的照片，您比照片里好看。”我点了点头：“是为了你儿子去特殊教育学校办入学的事情吧？”余光瞥过孙新记明显一致的神情：“这种事你找我就好，毕竟他去了也得打着我的旗号，不是吗？”孙新记的脸色发白，薄唇抿成一条直线，怒气微扬。胡凤娟急急地说：“您和孙记者都是好人，学校一听说是您，立马就答应了让耀耀入学。您的恩情我真是不知道怎么报答才好。”说着又拿过我手里的饭盒，仓促地不断往里舀菜。“你看你喜欢吃什么？我请客。”我笑了，看向一旁脸色铁青的孙新记：“他爱吃什么，我就吃什么。”胡凤娟被我这一句话说得又僵在原地。旁边过来俩戴着安全帽的男人，像是摊子的熟客，自顾自地拿了饭盒，边咬边看孙新记背上的男孩：“哟，耀耀穿的新衣服啊！”从兜里摸出2块糖来塞男孩手里：“生日快乐，这衣服是孙记者买的吧？”胡凤娟想解释，被孙新记沉着脸拽了下袖子。我的视线划过孩子身上的衣服，不由得哼了一声。家里有不少品牌方送来的样衣，这套恰好也是其中之一。孙新记偶尔会拿一些送人，原来是送到这来了。他把胡药交给胡凤娟，不由分说抓住我的手臂往外带：“有什么去那边说。”
胡凤娟情急之下喊他，心悸。我回头冷冷地看他，正对上他慌乱的眼口。看来平时都是这么叫的，只是当着我的面才孙记者、长孙记者短的撇清。只是那眼神里的冷意与我不相上下。呵，装什么品行纯良？都是千年的狐狸，在这玩起聊斋来了。孙心计一路将我拽下天桥，避开摊子的视线，才狠狠地甩开。何云，你是不是故意跟踪我？你今天闹这一出是为了什么？他气得胸脯起伏，我却越来越冷静下来，不由好笑地抬头看着他。你都想24小时守着他了，想给他的孩子当爹，为什么不直说呢？当年我们在一次公开活动时相遇，相谈甚欢。他可比现在直接多了，在约会了几次后，就主动问我愿不愿意跟他结婚。怎么相恋结婚7年之后，他却连直说的勇气都没了？他气结，瞪圆了眼：“你在胡说什么？”一副抵死不认的样子。我越发心里发寒。你认了，我们立马离婚。孙心计，我绝对不会拦你。他却一愣，随即轻哼一声，冷笑起来。我认，然后让你把我扫地出门。何云，你总算露出你资本家的丑恶嘴脸了。你同意房子归我，财产平分，我可以不跟你争佳佳的抚养权。好一个平分！他婚后收入一落千丈，又忍受不了报社降低出差标准，连酒店都是我出钱订的。他勾起唇角，你别忘了我是干什么的，玩舆论，你不是我的对手。还好他提醒了我。我点了点头。他以为我答应了，眉眼间浮起志得意满的笑意。我随时可以办手续。何云，夫妻一场，祝我们以后都万事顺遂。我已经在想该怎么让他重新理解万事顺遂的定义。孙心计天快亮回来，简单收拾了几件衣物，特地摘了婚戒丢给我。你也别去找他，我们俩的事跟他无关。何云，你扪心自问，你算一个称职的妻子吗？且不说你一门心思扑在事业上，对我关心不够，你有半点女人该有的温良恭顺吗？我每天早出晚归，要的是最平凡的幸福，老婆孩子热炕头。你呢？你知道我的同事都怎么看我的？我跑最脏的现场，啃最难的采访对象，他们在背后议论我，躺在老婆挣的金山银山上享福就好，批什么新闻理想？他说的义愤填膺，一屁股坐下，仍气喘吁吁。我倒是常常怀念我们还没有佳佳的时候，日子过得紧巴。我骑着共享单车去采访，回来你备好了粗茶淡饭等着我。我始终沉默着，只是有点感慨。那时的粗茶淡饭也是我趁着菜场到晚上便宜去买的。后来怀孕后，恰逢他的报社大裁员，他每日惶惶不可终日，哪里估计得到我产检需要花钱，补营养也需要花钱。等我咬牙开始学着做电商，做直播，日子才渐渐趋于好转。从佳佳咕咕落地，奶粉尿不湿，去早教读幼儿园，都是靠着我咬牙一分一分赚来的。他忙于采访，连孩子的一片尿布都不曾换过。到我们换了大房子，我体恤他奔走不易，买了车让他代步。现在他却怀念起共享单车来。孩子不是落地就自己长这么大的，日子也不是一夜间就奔小康的。他选择视而不见，理直气壮地放大自己的艰辛，把我所有的努力都归结于踩在了风口上。他看我始终不说话，大概以为我无言以对，越发气焰嚣张。我很佩服他，
一个女人吃尽了苦头，还能那么善良温柔？何云，我不怕你挑刺，她是我见过最好的女人。我和她到现在也只是发乎情，止乎礼的。她这个人没被人好好爱过，却还怕伤害到你。我留意到她只要一提起胡凤娟，眼里才浮动难抑的心疼和柔情。男人变了心，果然翻脸比翻书快。我终于彻底看清了他。我不想他以后还那么辛苦，所以只要你答应我的条件，佳佳我可以给你。他离开的义无反顾，连看佳佳一眼的打算都没有。我站起身来，心情复杂地换掉了门锁密码，随即打给工作室的助理，帮我找一个最好的离婚律师。再抬头，佳佳揉着眼睛站在那里，眼睛红红的。我不知道她听了多少，一时也有些怔怔的。她却像是一夜长大似的，突然定定地看着我。妈妈，我不想要爸爸了。不要了。我很快就和律师见了面，按照对方提供的思路，先停掉了所有放在孙新记手上的副卡。目前，因为你没有掌握对方实质性出轨的证据，可能不太好在财产分配上做倾斜。一连几天，我都在反复琢磨律师说的这番话。实质性证据，电光火石之间，我想起了他说的操控舆论。我找来助理，贴着他耳边叮嘱了一番，他立刻心领神会，当即就出去了。很快，网络上关于城市最美女摊主的报道被人再度翻出来。匿名用户放出孙兴记连续数日帮他出摊，和他亲密贴耳说话的一组照片来。撩头发，帮他系围裙，俩人同吃一块葱花饼，拍摄角度尽显二人之间的暧昧。最美女摊主疑似找到真爱，起初这条帖子没多少人关注，就在要沉底前被数条评论顶了上来。难的是当初报道他的记者好像有老婆有孩子的，这是献爱心献出感情了。越来越多的知情人在底下热闹的讨论，其中不乏他租住的民房房东、临近摆摊的摊主，还有他的熟客们。男记者经常去他家里，过不过夜的倒是不清楚，毕竟关上门的事说不清，说不定以前就认识。卧槽，当初看他可怜我还捐了点钱。信息变得真真假假，舆论倒是甚嚣尘上。孙新记率先气急败坏地打来电话质问我：何云，你真是个小人，背后玩这手。我装糊涂，这不是你擅长的吗？怎么反咬一口？你以为停了卡我就会回来求你？做梦去吧！君子从来不食嗟来之食。他吧嗒撂了电话，很快有人坐不住了，找上门来。开门看到胡凤娟，我其实并不意外。她脸色不太好，眼底是浓重的黑眼圈。进门时局促的不敢迈步，我淡淡扫了一眼，不用换鞋了，坐吧。她咬着下唇，眼圈一红。我来找你是想解开我们的误会，我跟孙记者真的没什么的。他就是一个大图好人，看我孤儿寡母的可怜。我点了点头，拿过了放在桌边的笔记本电脑，打开来，调出一组聊天记录来。推到他面前时，连我自己都感叹我现在已经如此冷静了。是没什么，他连工资卡都交给你了，还得有什么？胡凤娟，欲拒还迎这套你玩得挺溜啊。他的脸色一下子变得苍白，伸手就要抢桌上的电脑。我利落的一巴掌打掉了他的手，合上笔电丢到一旁。孙新记向来不喜欢学这些，他还保持着老派报人的习惯，手写稿件再让我帮他输入。所以他也健忘，
在电脑上登了微信，总忘记退出。如果不是律师提醒我找一找实质性的证据，我还留意不到。哪个采访对象会每天向对方发这样的消息呢？气疯了！耀耀还问我，你怎么没来？今晚糖醋里脊卖得最快，我有点舍不得，那是你最喜欢吃的。你给我的羊毛围巾真暖和，可能主要是你给的。字字不提爱，但孙心悸就像着了魔似的。他的回复总是短短的2字：等我。胡凤娟呼吸急促，手紧紧压着心口，许久后才悠悠抬头看我。你别想唬我，他是我的恩人，关心我，偶尔我们聊聊天又不过分。我也没有要他的工资卡，他要付我饭钱我不肯要，他硬塞给我的。他定定地看着我，我这个人不会做破坏别人感情的事。你们一天没离婚，我就不会接受他，所以请你不要在背后搞小动作了。他说的一脸正气，倒好像是我硬要把他们俩凑在一起似的。我一时气结，当着他的面拨通了特殊学校的电话。贺校长，对，是我何云。我想来想去，还是不适合把捐助和入学名额扯在一起。胡凤娟脸色一变，伸手想抢我的电话，被我一把扭住了手腕。我一字一顿的，是的，公事公办最好，如果不符合入学要求，真没必要看我的面子。等那边说完挂断，我合上手机，似笑非笑地看着他。胡凤娟已经脸色阴沉，生生把下唇咬出血丝来。你，怪不得他说受不了你。我轻笑，这种话现在已经伤不到我分毫了。他气急站起来，回头想说什么，又只是嘴唇发抖着。我把他坐过的垫子厌恶地丢到了一旁，慢走，不送。当晚，已经大半个月没回家的孙心悸在外面把门砸得震天响。何云，开门，再不开我报警了！他咆哮似的又踢又踹。我庆幸自己早有预料，把佳佳送去了我父母家。起身开门，他猛然冲进来，掐住我的脖子，用力按在墙上。你怎么这么不要脸，拿孩子的入学欺负他？何云，我真是小看你了。我呛得呼吸艰难，始终压抑的愤怒一股脑涌上来，抬起膝盖用力地顶过去。他一时没防备，闷哼一声，撒手往后弓下腰。何云你，我调整呼吸，走过去，在穿衣镜前看了看脖梗上触目的红色掐痕，在他愕然的注视下，拿出手机拍照。我瞟了一眼吊顶角落转动的镜头，冲他努了努嘴。我装了监控，就防着你突然不当人。孙心悸，你还真是从来不让我失望。他咬咬牙从地上爬起来，怒视着我。你做这么多，不就是想离婚吗？我说了，只要按我的条件来，我立马跟你办手续。我不觉冷笑出声。那你要不要听听我的条件？他眯着眼阴沉地看我。你自愿放弃财产分配，放弃抚养权就行，当然按月支付抚养费。他气急反笑。何云，你说什么梦话？下一秒突然朝着笔电冲过去，高举过头，用力地砸了个粉碎。他冷哼，你凭什么让我净身出户？你有什么证据？至多我们算感情破裂。我突然发现他不只是蠢。你觉得在我们为了离婚这么闹腾的当下，我不会备份吗？他正要朝着我冲过来，手机突然响起来，他不得不停下来接。总编，很快他的脸色渐渐变了，一面往外走，一面慌乱地解释。怎么会有人举报？不可能的，我的报道真实可靠，
绝对不存在任何虚假杜撰的部分。我看着还放在显眼处的新闻奖，不由得冷了脸。他不是觉得在人生的低谷是胡凤娟成全了他吗？那他希冀的万事顺遂，自然还得是他来成全才对。报业同仁实名举报了孙新记拿下新闻奖的那篇报道存在夸大和杜撰。风口浪尖上，报社断尾求生，先停了孙新记的职。律师拟好的离婚协议送到孙新记手上的时候，他已经没钱续酒店房费了。这是律师给我的另一个建议，申请了财产保全。这似乎给了孙新记一个绝佳的机会，他立刻就拎着行李箱去找胡凤娟了。助理安排的私家侦探拍摄到的画面堪比直播的画质。胡凤娟拦着门不肯让他进，眼泪吧嗒吧嗒的掉。你现在住进来，我更说不清了。我说过的，就算我们要有什么，也得是你离婚后。孙新记咬了咬牙，像是下定决心似的，那我立马跟他签字。胡凤娟却又犹豫起来，可是他现在要让你净身出户，我只是觉得这样对你不公平，倒不是心疼什么房子车子的，你知道我不在乎这些。孙新记急急点头，我懂你的，其实要不是为了以后你和耀耀能过得舒心，我才懒得跟他争这些。我现在也是没地方去了，卡都冻了，算了，我再想想别的办法。他转身要走，突然又停住。对了，之前采访的时候，你跟我说的都是实情吧？没有什么隐瞒的。胡凤娟的脸色微微一变，声音小了。没有啊，都是真的，那就行。孙新记松了口气往外走。我合上了视频，在心底盘算了下，这倒是我的机会了。很快地输了一行字发过去，考虑清楚的话，签字离婚。发送失败，信息前面多了个小红点，他把我拉黑了。我忍不住嗤笑。不是要跟我玩舆论战吗？怎么还不战而退了？一面开始准备离婚诉讼，一面让助理给约好的那人订最早的航班。丧偶，柔弱又坚强，我倒想看看她面对老家的丈夫还能不能坚强一点。隔天傍晚，我在天桥附近的咖啡馆落座，算是找到个绝佳的观景位置。自从停职，孙新记一整天都陪着胡凤娟，背着胡要去康复按摩的活也接了下来，甚至还为了特殊学校取消入学的事找了同仁想曝光。被人婉拒后，他专心等着报社的调查结果，打算恢复工作后和特殊学校死磕。一会儿的功夫，摊子支棱起来，仍是之前我看到的那幅温馨画面，只是自从网上发酵后，顾客少了，胡凤娟看起来也心事重重。夜幕刚降临，一个矮胖的男人急急踏上天桥，径直朝着摊子冲了过去。只见胡凤娟脸色惨白，拼命地想夺路而逃，却被男人按在地上一顿拳打脚踢。孙新记慌乱地上前阻拦，也被扯住衣领掀翻在地，场面一时混乱不堪。而我提前找来的记者和网红举着相机正围了上去，助理夹杂在人群里，起劲儿地给我打着视频。男人一面打，一面气喘吁吁地咒骂：“臭婊子，我让你躲，我让你到处说我死了，好啊，跑这么远出来勾搭男人，你看我今天打不打得死你？”我默默拿出手机，报了警。半小时后，我和鼻青脸肿的那几人一起出现在派出所里，门外还围着记者们。打斗的视频早被流量至上的网红们传上了网。男人叫赵传勇，是胡凤娟的丈夫。他在派出所里捶胸顿足。
他以前就是个坐台的，要不是我看他可怜娶了他，他现在还是十里八乡出了名的破鞋。本来安分过日子，3、4年前他突然跟着走街串巷卖货的男人跑了。我到处找他，结果没想到他跟人家生了个傻儿子，还成了名人了。他大概以为孩子是孙心计的，说着气急又要上去打他，还是旁边的人拦下来，稍稍解释了2句，他才收住手。只是仍气得大喊：“那他就是现在的奸夫！”我都看见了，2个人眉来眼去的。孙心计整个人都是猛的，从进来就眼神呆滞。我忍不住在心底冷笑，他大概万万没想到自己还没顺利上位呢，人家还有个原配，更别提没了踪影的卖货男。胡凤娟瑟瑟发抖的蜷在一旁，不是慌乱的看孙心计，直到他缓缓地站起身来，耷拉着肩膀走过去，在和解书上签了字。往外走时，胡凤娟终于没忍住叫了他一声“孙记者”。孙心计脚步一滞，双手微微蜷起，没再回头。等我走出派出所的时候，他站在外面，正掩面痛哭。从前我见过他各种情形下的喜怒哀乐，也会为他难过，会想办法哄他开心。但这一刻，我平静地看着他的崩溃，心底甚至平添了一丝快慰。许久，他冷静下来，飞快地揉了揉眼角，避开我的眼神。你是不是早就知道？我轻轻地摇了摇头，勾了勾嘴角。你说她是你遇到过的最好的女人，我只是好奇验证了下。经过她身边时，我拍了拍她的肩膀。不过如此。孙心计，我们法庭见。离婚诉讼在知名律师的推进下，进行得比我想象中顺利。在调解环节时，孙心计因为新闻报道失实被取消了新闻奖，他从报社辞职了。虽然内情是他不得不走，只是为了体面，对外没说是被开除。调解期，他垂头丧气的，但咬定了不愿离婚。这意味着我必须进行下一步，法院审理。走出来的时候，他在身后急急地追上了我。这还是几个月来他头一次对我示弱。何云，我不想离婚，你就算不愿意原谅我，难道也不考虑佳佳吗？他言辞恳切，孩子还是要在亲生父母身边才能健康长大的。我不由得止住步子，好笑地看着他伪善的脸。孙心计，你记得佳佳的农历生日是几号吗？你知道她左脚的烫伤是什么时候弄的？你知道她鸡蛋过敏是从生下来就有的吗？你还记得她现在幼儿园读到哪个班了？在我们婚后的这几年里，你送过她去学校吗？还是说你带她去过一次兴趣班？她不记得，她也没有做过。在我的追问下，她只是脸色越发苍白，额头慢慢地渗出汗来，只是支支吾吾。那不是又因为我忙吗？但你有时间带别人不清不楚的脑瘫儿去做康复训练，有时间为一个满口谎言的女人奔走忙碌。你当初为她筹措的爱心捐款，她说的轻用途吗？提到胡凤娟，就是戳到了她的软肋。她的脸色越发难看，吞吞吐吐的解释：“是我鬼迷心窍了，我现在已经知道错了，我不同意离婚。”呵，娘死了，知道奶孩子了。我冷下了脸，由不得你同意不同意，你出轨在先，而且别忘了你自己说过的话，不是要让我们彼此万事顺遂吗？他从我的生活里彻底消失，才是万事顺遂的开始。天桥上的摊子消失了2周，才有人在网上问起来：城市最美女摊主呢？不会不摆摊了吧？底下很快有人回复：
被老公抓回家去了。报社关于报道澄清的内容也被发到帖子底下。当初看到报道热心的给他捐款捐物的人们开始愤怒，连带着把这份愤怒转嫁到孙兴济的身上来。他赞助的朋友不得不让他搬走，毕竟谁也不想在背后被指指点点。法院的传票已经送达，但我没想到他会去找佳佳。幼儿园打来电话的时候，我刚忙完新货源的线上对接。有个男人说自己是孩子爸爸，但佳佳哭得很厉害，说不认识他。我急急地赶去，幼儿园已经报警了。几个大盖帽了解着情况，看得出孙兴济很无奈，也很无助。他两只手都拿着新买的玩具，眼巴巴地看着佳佳，但女儿紧紧地缩在老师的怀里，惊恐地看着他，直到发现我，才哭出声来，一头扎进了我怀里。得知他确实是孩子父亲后，幼儿园老师有点不好意思，实在是从来没见过他，而且佳佳也说不是。女儿把头埋在我怀里，瓮声瓮气地说：“他不是我爸爸，他自己说不要我了的。”我没想到孙兴济居然会因为这样的一句话瞬间红了眼圈。佳佳，爸爸知道错了，爸爸没有不要你。但女儿始终不回头，只是紧紧地抓着我。派出所的人上前来了解情况。我淡淡地说：“我们在诉讼离婚，他出轨了。”孙兴济的脸色发白，像是极力忍耐着疼痛似的，一只手紧紧按着腹部。等我带着佳佳坐进车里，他还不死心地紧追了2步。何云，老婆，你再给我一次机会行不？我现在想做一个好丈夫，一个好父亲了。我抓着车门，好笑地看着他。那我祝你如愿，万事顺遂。毕竟你喜欢给没有血缘关系的孩子当爹。离婚开庭到最终判离，直到拿到离婚结果的那一刻，我才彻底松了口气。孙兴济失魂落魄地走出来，像是还不能从刚刚的那一幕中回过神。他试图唤起佳佳对他的依赖，努力地诉说着对孩子的期待，想要争取他的抚养权。但当询问到孩子的意愿时，佳佳连一下都没看他。我要妈妈。他很挫败，耷拉着肩膀，有点委屈地看着他。连你也瞧不起我是吧？他终于没忍住他的愤怒和崩溃，但我已经迅速捂住了女儿的耳朵，轻轻地吻了下她的额头。一会忙完这边的事情，妈妈带你去舞蹈教室。佳佳懂事地点了点头，用脸颊蹭着我的手背。妈妈，你不要难过。我不难过。终于挨到了尘埃落定的这一刻，以后才是事事顺遂的开端。在我离婚半年后，天桥上的摊子虫心知冷起来。助理告诉我，胡凤娟离婚回来了，她和孙兴济现在彻底公开的在一起了。听到这个消息的时候，我愣了一下。毕竟这半年里，孙兴济一刻不停地在试图复婚。一个耍笔杆子、自视甚高的男人，虎落平阳才知道我从前为他编织的安稳生活有多难得。但我早就对他的那些酸腐的小作文免疫了，连看都懒得看。倒是没想到胡凤娟又回来找他了。摊子摆得不太顺，毕竟善良温柔有爱心的人设早就倒了，只能勉强糊口。有几次我路过，远远看着孙兴济蹲在一旁吞咽着剩下的饭菜。胡凤娟眼神很冷，对他早没了从前的耐心和温柔。我是没想过隔了几个月我会收到孙兴济的电话。他哭得上气不接下气，像是人生在眼前彻底崩塌了似的。何云，你说这是不是报应？
他进来总觉得力不从心，去医院检查了下，却发现已是结直肠癌晚期。医生听说他长期吃剩菜剩饭，还总是通宵达旦，只是摇了摇头。你以前不是记者吗？这点常识都没有，长期摄入亚硝酸盐，身体怎么会不出问题？他哭得撕心裂肺。你不会不管我吧？好歹我们一夜夫妻百日恩。胡凤娟陪着他去医院的，得知检查结果后立刻就离开了，只发给他一条消息：我的人生够苦了，你不能这么害我。我听着他的哭声，不由得重复了下：一夜夫妻百日恩。孙心计，你怎么敢给我提夫妻2个字的？他抽噎着，佳佳要没有爸爸了，他早就没有爸爸了。在你觉得我们母女都配不上你的深情，无法成全你的新闻理想的时候，你就已经不再和我们有任何关系了。他察觉到我要挂断，急急的尖叫：你难道要对我见死不救？何云，想想我们的过去，我们是真心相爱过的。我呸，别提以前，那是老娘瞎了眼。我挂断，直接拉黑了号码，想想仍觉得心口犯恶心，索性提醒助理帮我办一张新电话卡。他讶异地问我：怎么了？还有人问你最美女摊主的事啊？不是，卖惨的。那之后，我再也没有听到过孙心计的消息。曾经在这个城市里名声大噪的人，像他所在的行业一样，悄无声息的就没落了。我倒是见过胡凤娟一次，在她曾经摆摊的天桥上，她跪在地上，旁边是躺着的胡耀，她面前摆着一块纸板，上面写着丧偶，求好心人救救孩子。我看了她一眼，她迅速地避开了眼。我轻笑着离开。她在赌这世上的人都健忘，但不是每个人都不会识别伪善。